我现在在一台1+6T 的手机上面运行着 Windows 11，我去，不是远程桌面，不是虚拟机，是原生运行的 Win 十一哦。你看，骁龙845处理器，8颗核心，系统里面全部都可以认出来，你甚至可以用它来玩 PC 上的大型游戏。停，真有这么神奇吗？你怎么做到的啊？就是这么神奇，今天我们就来玩一玩这个非常有意思的项目，在你的手机上跑 Windows 十一系统。给手机装 Windows 啊，听上去感觉不可思议啊，但其实原理是很好理解的。Windows 本来就有原生的 ARM 版本嘛，像这个 Surface Pro X 不就是高通处理器吗？甚至高通芯片的很多驱动呢，都能够从 Windows on ARM 的那些笔记本上给扒过来啊。所以对于手机来说，咱们又有系统又有驱动，感觉要想装 Windows 好像也不难啊。哎，其实还是有一关比较难的，就是我们缺少一个启动固件 UEFI。我们的手机在进入安卓系统之前啊，也有这样一个启动的步骤，就是 bootloader， 它会检查你手机的硬件，加载一些必要的准备程序，来帮你设置好运行内核的必要参数吧。全部都准备好之后，才能够帮你启动内核，会开始这个系统设置呀，加载驱动呀，再然后呢，就会进入安卓系统的第一个进程了。那 Windows 也是一样的，在系统启动之前，需要进行平台的初始化，准备好 CPU， 准备好芯片组，然后准备好各种各样的这个底层驱动。那这个过程呢，就是 UEFI 做的事了。要不然你的 Windows 系统根本不认识你电脑的那些硬件嘛，怎么可能给你启动呢？所以说白了，像 bootloader 也好， UEFI 也好，它们都是软硬件之间的一层对接层。所以话说到这里，怎样才能在安卓手机上启动 Windows 呢？可能有些小伙伴已经猜到了，就是要编译一个为手机硬件设计的 UEFI， 然后在 bootloader 阶段加载它。但是呢，有一个大问题，就是正常情况下，你的安卓设备是不能随便加载 UEFI 的。手机用的固件嘛，肯定要经过厂商的签名验证了，对吧？所以要在安卓上跑 Windows， 就要用一些小花招了。来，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个叫做 Renegade 的项目啊。他们的做法是把 UEFI 伪装成 Linux 内核，这样的话就可以顺利的被你的手机加载了。这个项目呢，一方面是借助 EDK2 给手机编译 UEFI， 帮助大家装上 Windows 和 Linux 系统，另一方面也在为驱动适配做准备，让 Windows 能够认出你手机的这些硬件。我会把他们的 GitHub 链接放在视频底下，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看一看。但是注意了，这个项目并不是所有手机都能上的，目前支持比较好的就只有845平台的手机。那如果你想要打上各种驱动的话，可能现阶段就只有这个1+6T 和1+6这两台机器可以做到了。那主要是因为高通自己是推出过骁龙850的 PC 平台的，850的笔记本呢和845是同一个东西，所以845的驱动会比较好找。855平台好像也能装 Windows， 但是就缺少驱动嘛。除了手机之外，你还需要一个 U 盘存放各种文件，另外要准备一套键鼠，准备一个 USB Hub， 有很多接口的那种，最好还能有耳机孔和网线，后面会比较方便一点。那我们实际操作一下看看吧。首先当然要按照这个 root 的流程先走一遍了，解锁 bootloader， 刷上 TWRP， 都是折腾安卓的这个基本操作了，这我就不多说了。关于845刷 Windows 这件事呢，已经有一篇教程可以参考了，那我就放在视频底下，这里面有提供所有你需要用到的文件，包括呢你除了这些文件之外，还要提前去下载 Windows on ARM 的镜像啊， UUP 上是可以下载的。我们现在装 Windows 11的话呢，肯定已经是 Insider 版本了，那这个已经是能够支持模拟64位应用的了。那如果你装的是 Win 10的话，稳定版我记得好像只能模拟32位啊，这个需要注意一下。行吧，我们把这个系统下下来做成镜像，然后所有的文件下载完之后呢，这些文件都最好能够放到 U 盘里啊。另外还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嘛，反正我们边装边聊。首先你要给你手机的硬盘分区，这个 Parted 是分区工具，我们把它拷进手机里面啊。来，我们来看一下分区信息。咱们现在一共是有17个分区啊，第17个你可以看到是 User Data， 也就是你手机的储存啊。那我们要把这个分区抹掉。
你的文件都会被清空啊，所以说呢，你自己注意一下。抹掉之后啊，我们会多出来很多的空间嘛，我们就要拿这些多出来的空间建立四个新分区啦。第一个是 ESP， 也就是你 UEFI 的分区。第二个是 PE 分区，我们要拿 PE 来装 Windows 啊。第三个要建的就是我们的 Windows 分区了，那这个分区的大小就由你自己决定了。我的手机容量是 128G， 那我看上面的分区信息最多是 AND 可以到 125G， 对吧？那我这个手机对我来说就是拿来刷机玩的，我根本不需要安卓系统，所以说呢 Windows 分区这个空间咱们可以最大化，我给它分到 124G 得了啊，最大化咱们 Windows 的空间。最后咱们再来建立 User Data 分区，那也就是安卓的储存空间了，那对我来说留个一个 G 就够了嘛。那分完区之后啊，我们格式化一下这几个分区。然后就可以重启 TWRP， 把 PE 的文件拷进手机里了。这里我们插上 U 盘。用 TWRP 里的终端啊，把 PE 的文件复制到 PE 分区。搞完这一步之后呢，我们就要进入装系统的阶段了。咱们先进 bootloader。用项目里提供的那个 UEFI 文件启动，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进入 PE 了。从这一步开始啊，我们就要接上键鼠来操作了。哎呀，感觉一下就魔幻起来了，对吧？是不是从来都没有在手机上见过这个界面呢？哎，有点骚啊，是吧？那刚刚我们在分区的时候呢，已经给 EFI 留出了一块地盘了。那咱们现在就用 Diskpath 把这个 EFI 分区挂载起来。然后呢，我们用 DISM 加加这个工具来装 Windows， 嘿，其实就是把你下载的 Windows 镜像直接给释放到硬盘里嘛，那我们就不走那个 Windows 的传统安装流程了啊。咱们等它一会儿，那这个进度条走完之后呢，Windows 就算是装进硬盘里了啊。装完 Windows 之后，我们还要安装相应的驱动程序，那我们定位到之前下载的驱动包，把它们都给装上。等待一会儿之后就 OK 了。那最后我们还要在命令行里输两条命令，关闭驱动签名。至此你的 Windows 就算是装到这台手机上了。我们重启到 bootloader， 载入刚刚那个 UEFI， 见证奇迹吧。哎，什么情况啊，蓝屏了。我操，蓝屏了。蓝屏。看来你装的是如假包换的 Windows。哇，说实话，在一台手机上看到这个画面，我的第一反应反而不是失望啊，我有点想笑，你知道吗？这个有点意思啊，哈哈，你在手机上见过蓝屏吗？哎，行吧，我们重启一次看看，应该这次就没问题了吧？哦，果然进去了，哎呀，果然不错，哎，可以可以可以，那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设置了，咱们接上鼠标，一步步来啊。啊，说实话，我还是第一次见到 Win11 这个界面的，居然是在一台手机上第一次体验 Win11， 也是挺神奇的啊。我们等下开始做核放宽，哎，走到这一步之后呢，差不多就算是大功告成了。好嘞，伴随着这个漂亮的桌面，我们成功在这台手机上刷入了 Windows 11系统，嘿嘿。竖看着这个界面还稍微有点不习惯呢，不过对于一台小型 Windows 设备来说，感觉看的久了之后还真没什么违和感啊。我感觉要是 Windows Phone 能够坚持做到今天的话，搞不好还真就长这样呢啊。我们把它横过来看看好了，哎，再把它这个缩放开大一点，哇，这样看是不是瞬间舒服多了，有点像一台 Windows 掌机了是吧。哎，这个掌机还给你配了一个 6.4 英寸的巨幕呢，对吧。哎，看一下任务管理器啊，骁龙845处理器原生运行的，看到没有，看到没有，8个框框，可牛逼了，搞不好比你的电脑还强一点呢。啊，8个 G 内存，我们还剩5个 G 可以用。哎，等一下，这怎么就一个 CPU 啊？我怎么没有看到 GPU 啊？你看我往下翻，好像没有看到 GPU 啊。哎，设备管理器里面好像也没有找到显卡呀。你说这没有显卡，这玩意儿怎么玩游戏啊？经过我的一番询问呢，得知 Renegade 的 UEFI 目前还没有搞定显卡驱动的问题啊。要想让 GPU 正常的工作起来，暂时我们就只能用另一个大佬做的 UEFI 了。为了避免侵权啊，我这里就不放出 UEFI 文件了。如果你特别想玩 GPU 的话呢，你可以自己研究研究，我相信你能搞定的。
那我们回到装系统这一步，用这个 UEFI 的话呢，咱们驱动也要用另外一组了。而且我折腾了一下才知道啊，这个 UEFI 除了支持 GPU 之外，其他方面都非常的难用啊，甚至呢在一开始它在 Windows 里面是不显示的，你要在 bootloader 里面关掉显示面板，它才能在 Windows 里面正常的显示啊。安卓不显示， Windows 里才能显示，如果你安卓正常亮屏的话， Windows 就没画面了。嘿嘿，这个完全就不符合逻辑啊，对吧？简直太反人类了。你知道吗，我现在进这个 bootloader 全靠直觉啊，这个感觉好像进去了之后呢，我就插上线载入 UEFI， 真的有点一言难尽吧啊。不过功夫不负有心人啊，至少这一次我们终于能够把 GPU 认出来了。看看这个 Adreno 630，对吧？嗯，不错不错，感觉好像有希望可以玩点游戏呀。哎，那我们要不一上来就先拿这台手机跑个风看看吧？我其实还蛮好奇的啊，这一颗骁龙845嘛，本来 A75 就没多少性能，对吧？还要经过一层转译去模拟这个 X86， 哎呀，这感觉根本就没法用了，对吧？不管怎么说，我们跑个 Cinebench 223看看吧。你们可以猜猜看啊，它转译完之后大概会和什么 CPU 比较接近啊？哇，我裂开了！这个223的单核跑了我们整整50分钟啊！我测了这么多年 PC， 测到今天，从来没有等这个跑分等得这么蛋疼过啊！行了，他现在终于跑完了。嘿嘿，这个单核250多分的单核啊，多核呢1000多分啊，这8个核加起来，这分数还没有我7700K 一个核高呢。不错不错不错啊，我这个是讲的夸张了一点啊。其实咱们客观一点讲，这个转译完了多核还算是可以接受吧，1000多分的话，也就是接近 i5-4200U 的水平吧。也不能说很烂了啊。那至于200多分的单核嘛，这个怎么说呢？往惨了讲啊，这玩意儿单核就只有酷睿二 E2160 的水平，可能也就比阿童木稍微强点吧。啊，但是往好了讲呢，这个单核性能已经比 PS4 的那一颗美洲豹强了。哎，所以也别太担心嘛，咱们这个船到桥头自然直了，对吧？好在这个 GPU 表现倒是还不错，我们跑了一下 Sanimark 的 Night Raid， 这颗骁龙845的 GPU 已经有接近 GT630 的水平了。哎呀，感觉这个性能还不赖啊，不知道实际游戏能发挥出几成呢？要不这样吧，我们干脆就进入游戏环节吧。那我们第一个要挑战的游戏，干脆一上来就回答一下最重要的一个问题吧， Can it run Crysis？孤岛危机，而且是最难对付、最吃显卡那一步，孤岛危机三。What？ 我们来试试看，好不好？这个要是能玩孤岛危机三的话，我就承认它确实牛逼。来看看啊，我一开始尝试孤岛危机三的时候呢，这个游戏是死活都进不去啊，点开就闪退。哎，我还以为它是不兼容呢，毕竟这是 Windows on ARM 的，对吧？有什么问题谁都不好说。后来呢，我是瞎摸索了半天啊，结果歪打正着的，在兼容性里面把 ARM 仿真的这个禁用缓存给勾上，然后哎就能进游戏了。嘿嘿，看来我这个运气还不错呀。哎呀，我们终于是进到这个游戏里面了。你看，我现在在一台手机上看到这个 AMD 的这个 logo， 总感觉有哪里不太对啊，是吧？不过有一说一啊，这个 Adreno 的 GPU 呢，某种程度上也流着 A 加的血呀，对吧？嗯，我们已经进到这个菜单里了，感觉光是看菜单的话，好像还是蛮流畅的，好像很有希望的样子啊，看起来。啊，那我们看一下画质。分辨率的话，它是给到了2340×1080的分辨率。哇去，这么高的分辨率，要是能跑得动，这个845也忒牛逼了点吧。哎，等一下，我现在有点怕，我先摸一下看看啊。哦，还确实挺热的啊，这个玩意儿我怕它这个散热有点撑不住啊，玩这种游戏。要不我给它装一个冰封散热器好了。来来来来来，架完这个散热器之后呢，我们见证奇迹的时刻就到了。到底能不能玩得了《孤岛危机3》呢？来，我们进游戏看看。哎，我去，居然真的进去了！哇，我们现在真的在一台845的手机上运行这个《孤岛危机3》。哇去，我都激动坏了啊！当然，这个帧数很显然不是很高，对吧？10帧左右嘛。
但是他居然能进去，哇、哦，这个已经很不得了了，哈哈，他居然真的在渲染，而且我看好像没有什么图形 bug 啊，所有的这个画面都是正常在渲染的。哎，说实话，这个我已经觉得很不得了了，我都没有想到他真的能玩得了《孤岛危机三》。哎，你说在手机上你见过这种画质吗？对吧？手游里哪有这种画质的，对吧？太恐怖了。讲真啊，你应该很少能见到我对于一个个位数的帧数非常满意的，估计也就这一次了，哈哈。我们来打两下看看。确实啊，这个性能好像玩起来还是有点困难的啊，时针的话确实这个有点难受啊。不过 1080p 的分辨率它跑不动的话，也许我们降一点画质是不是有希望呢？哎，我看了一眼，发现它全屏模式的分辨率好像是改不了的，大概也跟这个显卡驱动啊、屏幕主控都有关系吧。毕竟这里面可能没有写入其他的分辨率，对吧？那这就有点尴尬了。不过呢，我从三屏 8K 那期视频里学到的一件事啊，就是分辨率这个东西呢，只要你能够善用窗口化模式，其实怎么玩都没问题。所以我就跑到游戏外面去改了配置文件啊，把这个分辨率降到了窗口化 540p。然后你看这个时候画面不是缩得非常小吗？对吧？我就想到一个好办法，咱们可以用 Windows 自带的放大镜把它放大到200%，正好嘛， 540p 也是 1080p 一半啊，对吧？哎，咱们把它放大一倍之后给它对对齐，哎，这不就等于是全屏了吗？哎，你看是不是这个效果毫无违和感啊？你说我是不是很聪明呢？嘿嘿，果然啊，降低分辨率之后啊，这个帧数一下子就上去很多了，甚至能够偶尔蹦跶到这个接近30帧左右了，平均也能有个20多帧啊。在这么小的一个屏幕上看的话，其实20多帧我觉得还算挺流畅的。好吧，当我没说吧，我一出这个大门就掉到10几帧了。哎呀，我觉得现在它这个瓶颈应该是在 CPU 上了，它的这个帧数在简单场景里还是很高的， GPU 是可以跑满的，但是跑到这种非常复杂的户外的这个场景呢，你看草非常多是吧，它掉帧就很严重，我感觉应该是 CPU 的这个转译比较成问题啊。不过呢，咱们屏幕小嘛，感觉也是虽然只有十几帧，但是勉强你要说玩的话我还能操作的下去，对吧？还行，哈哈。而且因为屏幕太小的关系啊，这个分辨率降低之后啊，我都感觉不太出它降了分辨率啊。你们在视频里看到的画面其实应该比我现在看的还要清晰了，因为你们靠得更近一点吧。反正这样的一个游戏体验虽然谈不上特别好吧，但是说实话已经远超我的预期了啊。想想啊，这可是3年前的一台手机啊，咱们这孤岛危机三的挑战也算是挑战成功了吧。啊，这么难的一个硬骨头我们都啃下来了，那么其他游戏会不会更轻松一点呢？要不我们来试试看这个 CSGO。 哎， CSGO 的话硬件配置要求应该没有那么高，对吧？那这一次我们能不能顺利的进游戏呢？哎，运气好像很好啊。哎，我们又顺利的进去了，而且你看这个主界面好像也没有什么渲染错误啊，这个帧数好像也蛮正常的啊。我们现在这个分辨率而且是 1080p 的情况下啊，我没有降分辨率，来跑一下游戏看看。哎，游戏好像也可以顺利的载入，而且这个性能已经挺强的了。说实话，在 1080p 的情况下我们能够跑到20到30帧的帧率啊，我觉得还可以了。这个毕竟现在是 1080p 全分辨率，而且不是标准 1080p， 它是一个宽的一个 1080p 啊，考虑到这个负载我觉得很不错了这个性能。话说啊，既然这台手机可以玩 CSGO， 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整点活看看呢？来，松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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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在搞笑吗？哇，卡住了。你这能玩卡死了，还行啊。哇，谁跟你拼了？哎呀，你们这解决了。我操，我操，这啥？不是你都快瞎了，菜呀。哇，漂亮漂亮，耶啊。如果你觉得这点整活就已经够了，那你可就错了。
的，你没有看错，我现在就在手机上玩欧卡2，哈哈！有了 USB Hub 的帮助之后呢，我们连接外设也方便了很多啊，所以给手机接上方向盘也不是不可以了。不过连接这个方向盘还是费了我好大一番劲呢。最新款的逻辑方向盘啊，反而没有办法在这台手机上使用，因为这个手机根本装不了 G Hub， 反而是老旧的 G25 打上远古时代的驱动软件，居然可以正常的工作哎，嘿嘿，在手机上接着方向盘玩着欧卡2，真的是一种很独特的体验啊！哟，还独特呢。我看是神经病吧？哎呀，你真是一点娱乐精神都没有啊！整活嘛，当然要往骚了整了，对吧？不过有一个事儿倒是出乎我的意料啊，就是《欧卡2》这个游戏呢，它配置要求并不高，但它这在手机上运行起来好像还不如《孤岛危机3》来的流畅啊。那我们看了一下 GPU 的占用率，只能吃到大概四分之一的 GPU 啊，难怪帧数这么低，感觉可能是遇到 CPU 瓶颈了。其实很多游戏我们玩的时候都有这个问题。比如像《上古卷轴5：天际》这个经典游戏，也一样可以在手机上顺利运行。但你只要把分辨率降下来之后，这个 GPU 啊就一定吃不满。有些场景还挺流畅的，上一秒还是40多帧，结果呢，下一秒你一转头，它马上就卡起来了，这帧数可以低到十几帧啊！你说这《天际神》的硬件要求怎么着也不会比《显卡危机3》更高吧？对吧？但它就是这个性能表现，它就是帧数比不过人家，很显然就是有瓶颈嘛。不过呢，见识过了渣优化之后啊，我也要让你们见识一下神优化了。来，给你们介绍一下，在这台手机上跑得最畅快的游戏《古墓丽影9》，这个游戏的优化那真是绝了。玩过的朋友都知道，《古墓丽影9》的画面可一点都不差哟。然而，在这台845的手机上，就算你用 1080p 原生分辨率运行，游戏一样可以跑到20帧啊！这么高的分辨率也能勉强运行，那低分辨率岂不是要上天？我们试着降低了一下画质，虽然我找了半天也没找到《古墓丽影9》的配置文件在哪里改，但我发现呢，这个游戏似乎可以直接拖拽窗口来修改分辨率，哇，有点骚啊！你看我上下拽一拽，左右拽一拽，哎，我们就手动弄出了 540p 了嘛。再用放大镜一照，哎，又是完美运行，对吧？你再看看这个帧数，哎呦，一下子这个帧数就上来很多了呀。果然我没说错吧，咱们低分辨率下，古墓丽影9居然就能跑到30-40帧，甚至有些场景接近50帧，哎，这也太流畅了吧。说实话，现在这个性能，这个可玩性已经不输给我当年通关的时候那个体验了。我现在觉得这个体验真的就是在玩次世代的大型手游那种感觉啊，这劳拉简直是丝般顺滑呀。哎，对了，我想起来了，这个游戏好像还支持海飞丝特效，对吧？当年这个海飞丝特效啊，还难倒了一票 N 卡呢。哎，我很想试试看用845跑海飞丝是什么感觉。来，我们看到这个 Trace FX 了没有？我们把它打开试试。哎，有了，居然真的能在高通处理器上打开海飞丝特效。哎，哎，看起来好像也没有什么 bug 啊，可以啊。你看现在这个劳拉的头发就跟吃了德芙一样丝般顺滑，对吧？就是这个掉帧掉的确实有点多，对吧？现在这个帧数的确是玩不了了，哈哈，毕竟是 AMD 专属特效嘛，我想想也是情理之中了。既然这骁龙845连海飞丝特效都能开，那我就更好奇了，它能开光追吗？别觉得不可能，孤岛危机的开发商 Crytek 就在 CE5 引擎里支持了一种特殊的光追，哪怕你的显卡没有光追单元，一样也可以跑得了这个光追啊。那去年他们还做了一个 demo 叫做 Neon Noir 来演示光追，这个 demo 是可以免费下载到的，那我们就拿这个845来试试看吧，它能不能跑光追。哎，刚进去这个预感就不太好啊，怎么连菜单都这么卡呢？点开跑一下看看，哎，还真给它进去了呀！这845好像真的能够跑光追啊，画面真的能够渲染出来。但是这个帧数，你确定不是在开玩笑的吧？0.2帧啊，0.2帧，什么东西啊？这现在连 PPT 都不如啊！哇，它现在刷新一帧仿佛要等上一辈子啊！你知道这有点像什么感觉吗？
感觉就好像你在用 CSD 在跑游戏一样，我真的是有点受不了了。要我说啊，我哪怕现在快放个十倍，我估计你们都不一定能够感觉流畅啊。反正我是觉得不太对劲啊。我们打开任务管理器来看一看啊，哎，这个显卡怎么压根没在工作啊 ？GPU 占用率0%。我去，那真是见鬼了！你显卡都没在跑，那到底是用啥玩意儿跑的这玩意儿？经过一番摸索，我们发现这个应该是目前存在的一个 bug， 在跑64位应用的时候呢，似乎是无法调用 GPU 的。我还抱着怀疑的态度跑了一下 GTA 5，看到能够顺利进游戏，我还兴奋了一下呢。结果进去发现，哇去，这个帧数也是一样卡出屎来啊。虽然我们真的能够进游戏渲染这个画面啊，显示也挺正常的，但 GPU 在这个时候也是没有任何调用的。然后你看 CPU， 它就吃得非常的满啊。那没有显卡，这个游戏又是怎么渲染出来的呢？啊，其实是 Windows 在用 CPU 模拟显卡。你可以尝试把你电脑里的显卡驱动卸载掉，这个时候呢就剩下微软基本显示驱动了，对吧？用这玩意儿呢也是可以打游戏的，只不过、它会用 CPU 去模拟 GPU 加速，这也就不难理解为啥游戏体验会这么蛋疼了。但不管怎么说，能在一台手机上打开光追，打开 GTA 5，这都已经是非常出乎我意料的了。如果有朝一日能够进一步提高64位的兼容性，那我觉得畅玩 GTA 5也不是不可能啊。那么算力多少呢？哎，你还别说啊，我本来还真想测一下手机挖矿呢。理论上的高通芯片在 Windows 上是可以跑 OpenCL 的，但有一个很现实的问题阻止了我们，就是现在挖矿的这个显存门槛太高了，以太坊必须要有6G 显存才能挖得了，就算挖别的山寨币至少也得有个3G 显存才行吧，我们这个845的共享显存都只有 1.5G， 就算我们用 CPU 挖矿，由于这个 CPU 转移完实在是太慢了，半天都跑不出数据，我们也就只能放弃了。今天我们在这台845的手机上装上了 Windows 11，折腾了好多东西啊，太有意思了，不知道各位看得爽不爽呢？那如果你玩得过瘾，看得开心，就一定不要吝啬手里的点赞啊，赶紧长按点赞，一键三连，更多好玩的数码视频已经在等着各位了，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